兄弟姊妹平安，真欢喜，咱会当个组织做伙来敬拜上帝。咱的上帝是一个够真够爱的上帝，伊会救赎，互咱有新的生命，互咱有同款的盼望。咱伫基督的听内面，咱会当做伙享受上帝的大恩典，平安甲喜乐，拢充满伫咱每一个人的心肝底。这一切拢是基督的听。
那明亮的晨星，它会带你冲破黑暗，冲破这些狂风巨浪。主是明亮晨星。Oh
是给我们够用的恩典。你挪走我们担心，赐下平安在我们心中。你是我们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，引导我们走这人生的道路。求主耶稣点燃我们生命的热情，成为别人的帮助，成为别人的祝福，用爱来点亮这个世界，将主耶稣的爱活出来。愿你保守我们今天的礼拜，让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领受满满的祝福。这样祈求祷告，是奉救主耶稣的名求，